这个是磁悬浮的这个开启磁悬浮之后的一个管道的一个噪音啊，管道噪音。目前管道的噪音呢，大概是正常是在70左右，噪音呢立马消失，噪音立马消失。这是周围的一个环境的小区环境。这是磁悬浮风机呢一个正常的一个报气池的一个正常的运转。声音呢完全消失，管道的声音完全消失。目前大概是60几、70几啊，70左右这个噪音。磁悬浮换成磁悬浮的风机之后，声音完全消失，噪音完全消失。